高度尺啊，高度尺坏了，我没用。还有，我把那个剪过的话发给你了。发邮箱。对。我那个谁，我剪了吧，我剪了3个，还有个千文尺。行，好的，好。钢板尺的话我没换。卷尺我还没剪。我不跟他商量，我没有他电话。啊，那个单子上有。好，那我给他打电话吧。他不是，那麻烦，你知道吗？很麻烦。现在这生意都不好做，送的剪一次的话要50，比尺子都贵。我那夯胶的话，我看见了，我5个夯胶的话，上面都是0.9吨、0.5吨的，根本就没有1吨的。我都陪同了，我陪同的话，关键问题的这个人的话，他又这样那样。那我原来那老师的话，他也没这样过，我操！那我给你打电话，我给你告状的话，回头他又叫我过不去，更麻烦了，操！你原来也没这么麻烦，那女老师来的时候，那都很轻松的就过了。